大家好，我是陈博士。第二波新冠已经来临了，经历过首阳，相信很多人都已经知道该怎么处理了。但是还是要提醒大家，不同人群要对症治疗。对于高危人群，比如老年人、有基础疾病的患者，应该重点关注。像最近门诊出现的痰热咳嗽这类后遗症的情况，嗓子特别的痛，咳黄痰，白天咳嗽比较少，一到晚上就变得严重，这种情况一定要留心注意。这也是因为新冠病毒能引起上呼吸道感染，一旦侵犯到支气管时，